那个我们先闲聊一下啦哈，我们先闲聊一下，最近有开放系统给大学部的学生用，那基本上照惯例哦，你只要开系统给学生用，就会开始有学生这边捣蛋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现在是不是这里？我们今天我这个就先按中文上课了，我们这个是系统管理的一些基本知识啦。你现在要看你的系统里面谁占的最多空间有没有？因为我跟各位讲一件事情哈，管系统很容易管到一半系统炸了，硬碟爆了，然后你会发现说，那个为什么跑模拟都不行？那我们来看一下啊，我们先打这个指令 df-h， 你看一下我们的加目录，我们加目录是不是在这里，对不对？我们加目录在哪里？是不是这里有一个？是不是有一个 SDA6？ 现在用 2.3G 1.2T， 有看到吗？可是这里面有没有看到一个 NFS？NFS 你看哦 ，NFS 是挂网络上面的 NAS， 就 NAS 分享到这边挂到这个 NFS 的目录啦，这个是开放给这个系上的学生操作的目录。那这一颗硬碟就很有意思了，这颗硬碟 28T 是不是已经用了 90G 了？我才开放大概1个礼拜而已哦。好，那 90G 假设不是 90G 了，假设是900G、9000G 哦，它硬碟用到快爆了。那这个时候，你身为系统管理员，你就要来开始检查我的系统到底吃掉多少空间。那怎么做呢？你看哦，我现在在这里，我打 du-sh 星号。哦，你看哦，这里有一个家伙叫 Herman 嘛，他用了136 MB， 对不对？这看起来合理。我跟你讲，管系统抓大不抓小啦，像这种几百 MB 的有没有？你就不要吃饱太闲，进去他目录收了啦。你好霸行赢哦！你要看的是那个几 G 几 G 的，这样知道吗？那像你看哦，我现在这里有没有看到？我现在 Home 这里是不是 Herman 都是放的 NFS？ 它现在到 NFS 这边就卡住了，它在算这个 NFS 这个目录的总容量，知道吗？那是不是算很久？是不是算很久？到现在在算嘛，对不对？那等一下算完应该就 90G， 因为我现在用另外一个指令df-h 可以看到说这个东西占了 90G。那接下来还有一个叫 VLSI 的目录，它等一下也会算啊。这个东西在下的时候，它会吃掉很多这个硬碟的 I/O 啦。48G， 那可能就是另外的空间被占了。好，是不是这里占了 48G， 对不对？那这里 48G 的话，我们就 CD NFS 进来看，这里是不是有这么多目录？那这个时候再打一次 du-sh 星号，这个时候你看啊。这个几 K 几 K 的，这个都不管它，哦，这个几 K 的啦，这个都不用理它啦。但是等一下可能会有一个 GB 的，假设这个人一个人吃掉40几 G 的话，我就要抓他来问问看利息的坑啥。那管系统的话，就是你对系统熟不熟悉啦，还有要花时间啦。管系统就这样管的啊。你可能会想说，他能不能藏档案？我跟你讲哦，躲不掉。我等一下抓给你看啦。我等一下慢慢操作抓给你看了，这个先让他跑，我们先放着，我先不要切回来，让他跑。1311哦 ，MSIC， 你看 MSIC 这个目录是不是这个光是这个目录是不是就吃掉46G 了？对不对？那这个目录看起来是不是很可疑？我们要抓空间的话，就是先找最大的开始去挖，这样知道吗？那 MSIC 这么大嘛，对不对？我们就到 CD MSIC， 哦，这是另外一个目录嘛。那我打 du-sh 星号来看，好，你看哦，大部分都 16K， 也就是说这些家伙都还没有开始跑模拟，但是这里已经有人开始跑模拟了，有人用到 1.6G， 有看到吗 1.6G， 我看到不 1.6 2.2， 那这些都不算大，这些我都不会管它。你们说哦，老师这个用掉几 G 几 G 的，我跟你讲数字没有超过10的有没有？其实都可以不用管它了，因为你们有在跑电路模拟，你也知道说 simulation 那个 Spice 的 waveform 稍微跑长一点，是不是就几百 MB 几 G 就不见了？所以这个是合理的数字，好，这个算是合理的数字。那我现在要讲另外一个用法，你有没有注意到？我这个东西现在是靠网路，是不是靠那个滑鼠回卷过去看所有的容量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万一就是说我现在，因为我这个目录是不是人很多嘛？我现在这个目录人很多，万一这个目录到了它没办法回卷进去，好像这里有一个家伙 4.4G 嘛。好，我现在按 Ctrl+C 哦。你现在打这个指令 du-sh 星号大于 du.log， 它就不会跑到萤幕上面来，它会把它的输出转向到 du.log， 知道吗？它会转向到 du.log 啊。我等一下我们挑最大的
我等一下挑最大的，我等一下告诉你怎么用指令很快的做这件事情。因为很多大学部的学生傻傻的，他想说他在这里面藏东西，他不晓得在 Linux 里面抓这个磁碟容量滥用有没有？比 Windows 简单太多了。Windows 你要让它批次的去形成这个每个目录的容量，是不是很麻烦？可是，在 Linux 里面超简单的，而且我还可以去做筛选。我等一下做给你看，我先让它算一次。这个要花一点时间呐。这个要花一点时间，因为账号第一个账号很多，第二个小档很多，尤其是做电路模拟的话，是不是有很多小档？你可能会有什么点 netlist 的档、点 log 档等等之类，有没有？他要去做加总。好，所以各位，你如果说未来有机会管一个像这样子的系统，几十个人，像这，做完了，这几十个人，搞不好上百个了吧？我也不知道，这几个账号啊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我现在，我告诉你，你现在是不是有 du 点 log 啊？这样子是不是可以从头到尾这样看？是不是可以这样看，对不对？那你说老师，我怎么去挑？我跟你讲，很简单你打这个指令。grep g du 点 log， 你要看超过 G 等级的都在这里了，我就可以把有 giga 的，是不是就挑出来了？对不对？你说老师这样子我不好看，来我再做一次给你看 G 有没有？再打一个指令 sort 排序，由小到大排，又厉害了。这样是不是抓到之后这一个家伙是不是占了 4.4 G？ 是不是 4.4 G？ 好吧，那我们就进来看吧，看这抠起的冲安我的 B3 棒。然后进来之后再打一次 du 减 sh 星号，你看它这个好，这个就有意思的地方了。你看明明在外面看它的目录是不是 4.4 G， 进来里面它是不是只有 1.6 G 而已？是不是有快3 G 的资料不见了嘛？是不是快3 G 的资料不见了？那怎么办 ？ls 减 la 它里面会有一些隐藏点开头的档案或目录就是隐藏档。你再打一次这个指令 du 减 sh 点星号，看一下，来有没有看到有一个 2.7 G 的点 local 在这里，它藏在这里，有没有看到点 local？我们到点 local 来看一下 ，C 点 local， 这应该它是另外装的东西啦 ，share 2.7 G 嘛，哇塞，你的垃圾桶给我放 2.7 G 啊，好吧，那就。有没有看到垃圾桶里面的 files 嘛？我们就一个一个进来看我知啊，这口实在天灾。他这制程档给我抓了4次，了不了解？所以你看我是不是从无到有去抓哪个家伙用最多的这个容量，然后又去抓它是什么东西？有看到吗？所以这个指令你看你要不要记一下啦？就 du 减 sh 星号，然后 du 减 sh 转向 log，du 减 sh du 减 sh 星号转向 log， 然后再打这个指令 grep g。那 G 如果挑完的话，接下来就是 mega。我做一次给你看好了，比如说 home nfs msic 这里嘛，我打 grep m， 然后呢 du 点 log。你看这些家伙就是 M 等级的，你把它转成 log 档之后，就可以开始去做筛选了。那你做成 M 之后，再打 pipe sort 排序，由小到大去排，这样了解吗？各位未来可能是管理员的工程师，我不晓得你们未来会不会是管理员呢？你要是管理员的话，你要能力去对付你底下，我这里是不是大概将近100多个账号嘛？知道吗？用 Linux 的工具去抓这个很简单。好吧，那如果照今天来看，那个家伙我也不去找他了，反正他用4点多 G 而已啦。你看嘛，现在打 G 嘛 ，du 点 log。那其他的我就等我一下，我再用 sort。其他的我就不管了，1点多 G 这个我就不管了，因为我的硬碟有27T 嘛，是不是非常的够？现在还没有要到炸掉的时候。但是如果有一天，我告诉你，如果有一天你看你这里我这个东西现在是占1%啦，所以要不要找随便你啦，因为我也很忙。那如果说这一个已经到了，比如说到80%，2T 28T 的80%，你可能就要开始找了因为我现在还够嘛，我就不理他。那我们来讨论另外一个情况，就是说有些人你们可能有听过 Linux 上面有一个档案大小的管理机制叫 Quota， 有没有听过 Quota？ Quota 是设定
磁碟配额啦，就是说设定磁碟空间，每个人最大可以到多少？这个东西我通常不设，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好，我觉得现在假设一刀割好了，每个人都是5G 的大小，可是做的专题不一样，有些人是不是就用多一点，有些人是不是用少一点？听懂我的意思吗？你当管理员的，你不能就是线踩那么紧，就是说每个人就是5G 多了我不管你，一拎到的代志，这样子会有很多人做不出来，他会 complain。我的做法不是这样子，我的做法是我不管你，可是如果有一天硬碟炸掉的时候，我会找占空间最多，尤其假设我们刚在那个目录里面看到什么 AVI 啦、MP4 啦，黑的两开等啊，那么他传一些奇怪的影片档啊，那个我跟你讲都抓得出来，很好抓啦。有些学生有一些小聪明，他是不是用隐藏目录？是不是前面加个点是隐藏目录，对不对？我刚刚是不是也教你怎么把它挖出来？好，所以这个是管系统容量的一个方法。我原则上我管的系统基本上都不设 quota， 但是我会去抓谁占了最多的空间啊。有时候是他故意的，有的时候是他不小心的。什么叫不小心呢？不小心的意思就是说，我今天在跑一个程式，然后它会启动一个记录 log 的程式。好，他在呼叫另外一个记录 log 的程式啊，这个你们注就知道了。然后他那个 log 档就一直无限增生，一直升，升到把硬碟空间撑爆哦。所以这个是管系统哦，我跟你讲几个你会遇到的问题。第一个就是说硬碟空间被占爆了。另外一个可能的问题就是说，我现在是不是有人是不是有人吃 CPU 的运算能量？比如说这个人现在吃100%的运算能量，但这个程式是没有意义的。那我现在已经写了一个 cron table， 每个礼拜自动清，每个小时自动清一次了。我现在就是每个小时自动清一次。你看这里哈，这里其实还有另外一个问题啊，我们这里有2个僵尸形成的两 zombie， 这个是僵尸嘛？这个以后有机会再来跟你讲怎么管。哦，以后有机会再来跟你讲怎么管了。反正管一个系统哈，管一个系统是可大可小啦。我们学校我自己的学生前2天关一台机器，然后没事密码给我设 ABC123哦，然后他那个机器还不是像你们这个在切头的机器哦，他们那个他那个机器还是挂在那边，还不到24小时就被人家破台了。我说你怎么会搞 ABC123这个密码？他说我教的，我讲我是教你上课的先用，你家己装系统的时候唔通搞用 ABC123，超天才的哦，真的是被他打败。我不到24小时就会破台，然后跟我说老师我的机器被人家入侵拿去算比特币。那我跟他说，被入侵的机器就一律视为是不可信赖的机器了。你只要机器被入侵，你就是要洗掉了，什么都不要留，全部洗掉。然后所有人通知他换密码，因为他已经有人知道这里的某些账号的密码，所有人都要把密码换掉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基本上现在还没有这个问题哦，那就没关系。所以今天上课之前，我就先大概讲一下这个啦哈，先大概讲一下这个，我们就开始，我们等一下开始来上今天的课。我们今天来讲 VCS， 我们把这些东西讲完，大概就期末上机考了哈。